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三爷，今天没事做，搞一个坨坨鸡吃啊。冷水下锅，来点草药，来点盐，然后给它煮个48分钟，差不多了，兄弟们，准备出锅。哇，兄弟们看着就流口水啊！再给它来点盐吧，给它入个味。兄弟们，坨坨已经熟了，打个电话叫小芳过来一起吃啊。对不起，您的电话已欠费，请您续交话费。怎么欠费了？先交点话费吧。刚好我知道一个充话费划算又方便的平台，就在抖音商城，我还给大家争取了专属话费券呢。你愿意充更优惠，直接点我的评论区就行，最高给你2元话费券，下到下得，快去我的评论区看看吧。准备开吃。特别有嚼劲，太好吃了。来个鸡的排骨啊，兄弟们，哇，这个瘦肉特别多。这味道不说了，兄弟们，非常的哇塞，鸡爽啊！